各位同学大家好，我是郑老师，又来到我们赖贴图制作的一个课程，这是最后一堂课了。好，那我们第六堂课的话要来教各位同学些什么吗？记得我们上一堂课带各位同学把面包超人的一个轮廓给绘制出来，所以我们这堂课就要来教各位同学如何来对我们可爱的一个面包超人图来做一个上色的一个动作。好，那面包超人我们上一堂课把它绘制完成之后，它都是一个比较细的一个线条的一个表现。那我们这边的话，如果说各位同学有需要的话，其实都可以依序的对面包超人内部的一个线条来做一个粗细方面的一个调整。要怎么调整呢？那我们点选到我们要调整线条粗细的一个物件的之后，右上角这边我们会看到一个外框调整的一个栏位，我们直接的把这个栏位点选开来，它有一些预设的一些尺寸可以来做一个选择的一个动作，或者是如果说你对这些尺寸不是这么满意，你觉得说好像太粗或太细的话，都可以对这个栏位直接运用我们的一个键盘来做一个尺寸的一个输入的一个动作，这些动作都在扣组里面都是被允许的。好，那我们接下来就要来一样的说运用到我们的一个色盘来做一个上色的一个动作。记得我们之前的课程有提过说，我们在扣组里面要进行一个上色的一个动作的话，基本上会大量的使用到我们的一个滑鼠左右键的一些应用。那在我们的一个扣组里面的话，记得在色盘里面的滑鼠左右键的运用的话，就是你滑鼠左键点到色盘里面的任意颜色，它的意思就是说对此物件做内部的一个上色。那相对的，如果说你点选一个物件，然后使用滑鼠右键来点选色盘的一个任意颜色的意思，就是说请对这个物件它的一个外框的一个颜色做这个颜色的一个上色。所以我们这边就教各位同学一个指令，就是左内右外，左内右外，就是左键就是上里面的颜色，右键就是上我们物件外框的一个颜色。好，用这样子的一个口诀来让各位同学快速的熟悉我们的滑鼠跟我们色盘的一个应用，左内右外，就是这样的一个填色技巧。好，那依着我们刚刚所说的一个程序来依序的把我们的一个面包超人做一个颜色的一个上色的一些动作，还有包括说线条粗细的一个调整之后，就会看到说我们可爱的一个面包超人它的一个轮廓基本上就已经大体的一个完成了。那接下来的话，当然说我们辛辛苦苦的把我们的一个面包超人这么可爱的一张脸给绘制出来之后，我们最终的一个目的要来做什么呢？当然就是说要来把我们绘制好的一个图片来做一个上传的一个动作。那我们要上传的话，首先我们要做怎样的一件事情？当然是要先把我们绘制好的一个图片来做一个输出的一个动作。那 Kozo 它要怎样来做一个输出呢？那首先我们先把我们绘制好的一个物件，包括说我们外框跟内框的部分，一定都要选取起来，不可以只选到我们面包超人。记得我们之前有提过说在LINE 的那个创作者市集这边，它有一个规定，有一个规范，就是说它的一个总尺寸必须要是370×320，所以我们有把外框跟内框给框选起来的话，图片才有办法符合这样的一个尺寸规范。好，当我们框选到我们的一个内框、外框跟我们绘制好的一个图片之后，
我们选择到抠着他的左上角档案这边，跟他点选下去之后，有一个输出的一个选项。点选下去之后，我们就可以来做一个输出的一个动作。好，那我们这边要注意的一点就是说，在 LINE 的创作者四级，它除了对这个图片的一个尺寸规格有一定要求的一个规范之外，它还要求说这个图片必须要是 PNG 格式的，这样子才可以。所以我们在底下的这个栏位这边，我们必须要选择到 PNG， 选择到它之后，对我们的一个档案名称做一个取名的一个动作，然后再选择输出，这样子就可以了。好，那完成了输出的一个动作之后，那我们就可以进入到我们的一个 LINE 的一个创作者四级这边，来将我们的一个图片做一个上传的一个动作。然后记得是我们先前所输入的一个账号的一个账号跟密码，输入了之后，然后进入到这个平台左上角有一个新增栏位的一个选项。那点选了新增栏位之后啊，这个平台它基本上都是中文化界面啊，所以我们在依序着做一个上传的一个动作，依着它的一个指令做上传的一个动作，这样子就可以了。那最后这边小小的提醒一下各位同学，我们的面包超人虽然说是很可爱，虽然说是我们自己绘制出来的啦，但是面包超人它终究是有版权的，所以这边鼓励各位同学运用像面包超人绘制的一些小技巧，绘制出自己专属的一个图片，这样子才不会有任何侵权的一个行为。好，那我们的 LINE创作的一个课程就到此结束，我们有缘再见，拜拜。